又来！我娘，怎么又飞上去了？你这个坏人，你快下来！你摔到了怎么办呀？你看你多危险啊！你快下来吧！你在干嘛？啊？师尊，我可以解释的，我真的可以解释的。别生气，别生气，是这样子的，我本来是想带舞鸟进来上个洗手间，但是他肯定是想这么豪华的厕所，那没想到他就飞到上面去了。 但是我猜你肯定没有从那个角度看过你们家洗手间吧？那等他下来，他跟你说一下。我真后悔把你们俩放进来，真的。我现在给你一分钟，连人带鹅，马上给我消失。你先别急，别急嘛，那总得让我把他哄下来吧？蜗鸟，你快下来啊！计时开始。蜗鸟。 我知道你是想帮我体验狐神的角色，感受那种俯瞰自己疆土国域的感觉。我已经明白了，现在已经杀青了，完结了，快，赶快下来！十秒！我鸟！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再不下来的话，我就会把你变成一只光秃秃的鹅！你是不是害怕了？我知道你害怕了，你你给我下来！行，那就罚款，带陌生鹅回家，罚款五千。啊！弄脏浴室，<我 S 2> 五千。<我 S 2> 现在还在上面不下来，你觉得我应该罚你多少？我想办法，我立刻想办法，我想办法，我想办法，这个这个这这这个这个这个。 下来，站过去。要不我先帮你，石总，没关系，我可以。离我远点儿。我鸟啊，你乖啊，你让石总把你抓下来，然后你就会，你就那。你 啊、嗯。 我今天就要见到十一。我可不可以要一点十一的东西？村民，村民，村民。这个口琴。口琴是十一送我的。 没想到这个鹅破坏力那么强，唉！我鸟，现在这鹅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大人，我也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是谁做的。哈。你还太年轻了，我跟你说，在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东西叫做脱毛膏，将这个东西轻轻的在你的羽毛上。 地上，你身上的羽毛就会一片一片的脱落，然后变成一只光秃秃的鸡。怎么样，怕了吧？是石茂，是石茂指使我的。石、啊、茂，梦皇天不负苦心人，我终于找到了元凶。说，你有什么话要说的吗？怎么可能是我？我会干那么无聊的事吗？肯定是他自己越狱了。呀。